十分兴奋，原来是因为闺女甜心主动提出陪她工作。看着小公举如此贴心，奶爸发微博说今天老有面了，下午主动要陪我开工去，服不服？都服不服？网友纷纷化身段子手，化身甜心说，要不是我妈不让我跟她，我才不跟你呢。但是甜心到了片场，画风突变，只见贾乃亮坐在石墩上，给一旁躺椅上吃着零食眯着小眼的大咖欣儿讲戏，简直就是皇后与洗脚婢。网友调侃，这待遇没毛病，你家甜心面前谁是大咖谁是小咖你不知道吗？欢迎各位，这里是每天早晨八点钟火力上线的全娱乐早八点，我是今天的代班主持人西西。那今年四月的时候呢，郭富城与方媛其实是结婚了。那他们结婚的时候呢，就有很多传言说他们其实是双喜临门，因为说方媛在那个时候呢就已经怀孕了。不过郭富城对此事呢一直没有过正面回应。那就在今天的时候呢，香港媒体爆出来了，说九月一号的时候呢，方媛已经生下了一名女儿。不过对此事呢，郭富城的经纪人这样回应说，其实对艺人的私事不予回应呢，也是对他们的一种尊重。那如果这个消息是真的呢，我们就一定要恭喜郭富城和方媛了。好啦，接下来一起走进今天的搞个大新闻，看看今天娱乐圈有哪些大事发生。又是一年开学时，又到新鲜多汁的学弟学妹涌入大学校园的日子。其他高校开学，学弟学妹都是风尘仆仆，大包小包前来报道。但号称颜值最高的北电中戏开学日，瞅瞅各位小主这颜值、这气质、这品味，规格堪比红毯。这里云集了鲜肉、鲜花、星二代、明星脸、明星名。恕姐直言，这火药味十足的，就差给安排个闪光灯了。首先，中戏有凯丽老师的女儿张可盈，拥有40万粉丝的星二代。中戏还有同时撞脸王丽坤、景甜的杨雨桐，撞脸高俊熙，拥有傲人身材的康悦，撞名张天爱的张天爱，古力娜扎加迪丽热巴的名字混合体迪丽娜兹，而且同时撞脸 baby 热巴。中戏已经如此精彩，北电更是有过之而无不及。首先是今年的最美艺考生李凯欣，妈妈全一凤是新加坡相当知名的节目主持人，新疆美女慕克，99年出生，立体的五官，欧范大眼，在新疆已经是个小有名气的演员。同行出道的王若曦与奥兰多布鲁姆、吴磊、昆凌等共同出演动作片《极致追击》，身高1.81米，小小年纪已经是第9届亚洲超级模特大赛冠军的霍嘉琳，人大高三最美考生的杨奇如，女版吴亦凡、陈冠宏，瞅瞅这身材，哎呦呦，福利铁呀！还有小金城武、张家硕，网红黎浩杰，和吴磊一起搬过砖的酷都斯江艾尼瓦尔，参演过《金陵十三钗》的朱良奇，王俊凯的室友陈泽轩，身高1.86米，现已签约华视娱乐。王俊凯的另一个室友邱世杰，又名邱赫南，已经拍完了一部剧，在里面饰演酷拽男主龙日一。虽说个个都听起来很厉害，但网友最关心的新生必须是无理小凯以及 X9 成员郭子凡。9月1号，郭子凡就来学校完成了新生报道，刚出现的时候有些娇羞，猫着腰。9月2号早上不到8点，小凯便出现在了北电，戴着黑色口罩，衬衫外面套着牛仔衣，在车里一直等到8点半才出来报道，全程低着头，因为去得早所以人很少。不到15分钟，王俊凯就完成了所有的流程，低头跟着老师走了出去，整个过程都没有出现围堵，厉害了我的小凯，不愧为当红艺人，套路媒体很有一套呀。虽说躲过媒体，但可怜的小凯却被网红套路了。小凯自己都还没有去过宿舍，就有网红去和王俊凯宿舍的床合照发微博，据说此网红是隔壁寝室学生的朋友，他专门去小凯寝室，还说打扫累，非要去王俊凯的床位坐着休息一会儿，然后拍照甚至直播了。发生这样令人嫉妒的事情，花友也是无话可说。作为路人，我觉得你这个行为很不礼貌，把王俊凯的床当成景点可还行，细思极恐，照这样子发展下去，岂不是北电也可以学清华卖门票了？接下来是娱乐圈已经如此艰难，我却偏要拆穿的放点猛料。一入谐星深似海，从此节操是路人。新书大卖没多久，作家郑爽居然又投身新的领域行业。最近有网友爆料，郑爽参加喜剧总动员节目录制，一套居家服外加大素颜，还搭档宋小宝。不得不说，现在发生这种惊世骇俗的事情，姐倒是一点都不奇怪了。根据粉丝爆料，其实郑爽早在自己的雪糕群里透露，节目将在9月底播出，到时候我们就被她模仿宋丹丹的样子萌哭。找到自己的东北 style， 加油！毕竟实在不行，退出娱乐圈，干个微商也不错。
了呀。若要问现如今哪部剧汇集了这颜值、情感、虐恋于一身，师弟，那必须还要数着陪伴了咱众粉丝整个假期，点击量突破40亿的我大优酷独播剧《春风十里不如你》了。这不，近日为了庆祝剧集收官，同时给粉丝提供一个与偶像亲密接触的机会，俺们大优酷也是举办了一场《春风十里不如你》粉丝见面会。但要知道，这与其说是见面会，倒不如说是粉丝圆梦会。您瞅，现场众主创又是上演心仪妖刀甜蜜吻戏。一、二、三。又是小白秋水深情告白小红。小红，你像一支箭，射穿我的狂野。那个。没看台本啊。秋水啊，其实很爱你，我一般。绝对是满足众粉丝各个歪歪想象。但原本优姐同你一样认为，出演这么一个受三位女神连环追求的男主，咱张一山绝对是享受够了这福利。但万万没有想到，剧集播出后，咱张秋水竟然直言受够了委屈。可能有一些网友对这个演员跟角色的这个两个称呼的判定，然后区别还真的不太了解，可能也有一些人完完全全就是在扯淡。他跟他像吗？我觉得他跟他肯定特像。你看秋水就是这样，他本人肯定也好不到哪儿去。哎，你也没法说，世界之大无奇不有，什么人都有。要知道，人委屈的还真不光是这点儿，演技精准让观众混淆秋水张一山，报道错位让粉丝误解张一山。这不，之前曾有报道说咱欧巴身患漫长病症，打算息影一段时间，令众粉丝纷纷猜测其身患胃病、肺病、忧郁病。那还等啥？还不赶紧跟我们说说您到底怎么了？那我就是说，哎，我可能得了一个漫长病，因为我说了，大家关系都不错，我跟媒体的关系都很好。人家问你，我就有什么说什么。可能体力不是很好，然后呢精力有限的时候，然后免疫力下降了，你会感冒，会发烧，有时候胃啊胃病，然后有时候咳嗽，这都是大家是免疫力下降，正常人都会得的一些病，就说出来了，说出来以后大家就可能有一些曲解吧。对，哎呀，没病就好，没病就好。但您瞅，这误解归误解，嘴上说没事的张一山身体也是相当诚实，瞬间将作息饮食调整成了老干部模式，就是多喝水，不喝饮料了。现在就是以前爱喝可乐什么的带气儿的那些东西，现在不喝了。以前爱吃辣的，也现在也不吃了，对胃不好，真的真对胃不好。有时候偶尔以前高高兴兴的时候，大家喝个酒，上大学的时候有时候彼此就是聊开了以后，有时候喝大一次，现在不能让自己喝大，喝大伤身。对，然后吃点什么保健品什么的，父母也会给你弄点好吃的呀什么的东西，就补补身体啊什么的，现在基本上属于这状态。90后老干部鉴定完毕，江湖套路深，解药回农村。就在昨晚，《蒙面唱将猜猜猜》第二季在我大优酷独家首播。早有剧透，这期嘉宾了不得。昨晚首播更是阵容升级，除了资深菜评团大张伟、艾拉、巫启贤、陶晶莹坐镇，还加入了一名蒙面飞行大咖入座菜评团。大咖他能有多大？能有我大吗？重点是，大咖上来就扬言要毁灭地球上所有的包包。你老婆袁咏仪知道吗？我有一个梦想。哎，你的梦想就是把地球上所有的包包全部都毁灭。首期唱将，节目组更是搞事情。不仅这位海绵宝宝的气焰嚣张，表示演过很多戏，还大胆爆料我亲过 baby 哦。黄晓明，对，小明哥有在唱歌、哦，对，真的，对 对。而且他们的小朋友就叫做小海绵。对啊，对对，小海绵。而且宝宝，宝宝是 baby， 就是 Angelababy。就是你了。然而，当太平团把目标锁定在黄晓明身上时，尴尬的事发生了。小明哥，我都是认真回答他们的问题。你就说亲 baby 那事儿。而且说的都是实话，没有一句假话。就是可能是工作上的合作，就直接丢河里边喂鱼吧。两个黄晓明，傻傻分不清楚。同样的戏剧性的一幕还发生在史上最呆萌重量级蒙面唱将，我们白着呢。除了巨型服装演示身材，被艾拉猜
还是范玮琪，结果现场连线反被套路。范，别了，你在家里？你在哪里啊？哇，我小朋友在睡觉，等一下。喂，我没有，我现在在家，我在台北，我在带小孩。网友则表示，为什么我觉得是蒋欣？杨宁开口我就知道了，就这气场，能让大白也疯狂的，非他莫属了。平常我是一个女汉子，大家都要我罩着。啊，贾玲又来了，你说娘娘？假若真是娘娘，这演技必须杠杠的。姐也只能说，太平团请开始你的表演。总之，要说唱功，什么叫唱哭？听得姐心在颤抖。不停唱着你的歌。节目该改名叫蒙面唱将猜什么猜好吗？大白究竟是娘娘还是范范？海绵宝宝会在杜淳、贾乃亮、周汉良、井柏然这些男生中产生吗？蒙面之约一触即发，下周日继续锁定我大优酷，跟姐一起揭面吧。时代在进步，帅哥要更新。近日在瓜友们的强烈呼声下，天涯四美重新洗牌，引来无数口水和白眼。在隆重介绍新四美之前，必须科普一下，天涯四美是天涯社区经过 N 年腥风血雨撕胯，是霍建华、严屹宽、乔振宇和钟汉良。当年四美一出，舔屏一片，而天涯四美雅号也成了演员高颜值与经典作品的象征。 But 岁月无情，红颜易老，随着原四美逐渐沦为中年大叔，空虚已久的迷妹们急需新鲜美男滋养。在各路粉丝凶猛刷票后，玉面公子杨洋、温文尔雅马天宇、邪魅捐狂张彬彬、仙气四溢于朦胧，杀出重围，荣膺新四美称号。结果一出，新四美粉丝欢呼雀跃，喜纳普奔，而落选者迷妹疯狂吐槽 Diss 新四美出演雷剧整容脸。更有瓜友毒舌调侃，下不去手，应该改为评选天涯四丑。对于四跨到难分难舍的粉丝，姐只能顶着锅盖谏言，颜值总被风吹雨打去，真正的实力还得奔着作品去呢。前不久，网友刚刚曝光了与王思聪携手共逛长沙老街的新女友，是新晋影视小花米咪。大家好，我是米咪。但是昨天她就被扒出黑料，早期照片里一副没有尖下巴的三好学生脸。网友并爆料，之所以能成为网红，很大的功劳要归功于她曾经有一个摄影师男朋友李小磊。2014年时，李小磊还在微博上公开示爱，愿意帮女友拍照。米咪甚至因为他拍的写真而登上《天天向上》，怒刷存在感。But 这对男才女貌 CP 却在米咪接拍左耳后分手了。米小仙女也将个人 ID 改成了米咪，删掉之前和前男友的所有微博。网友不禁心疼小磊三秒，指责米咪目的性强。有人还指自己室友认识米咪，心机女鉴定完毕。看着这罄竹难书的黑料，也是厉害了一众争宠的小老婆们。不过姐倒是觉得，老公这位第17任女友一定吃了不少苦，从音乐学院学生到唱吧名媛，再从景甜丫鬟小耳朵到思聪女友，短短几年咖位上升神速，背后没少挨刀吧。世上最遥远的距离不是生与死，而是我站在你面前你却不认识我。近日于浩明在机场偶遇刘烨，秒变迷弟的浩明一把搂住刘烨手臂，没想到刘烨却受到惊吓，甩开于浩明的手扭头就跑，只剩下于浩明一人在风中凌乱，怀疑人生。因为我想给他一个惊喜，所以我一开始我也没有报我的名字，说啊叶哥我是浩明了，没有跟他说，我就一下子就上去像一个小粉丝一样，就想要吓他一下，你知道，惊喜一下，然后就抱住他了，你知道吗？哇，我是你粉丝，我好喜欢你啊，叶哥。然后他就可能听到我说的那些话，他就以为我是粉丝，我看都不看，我就直接。尴尬场面曝光后，瓜友纷纷吐槽刘烨高冷，心疼浩明。然而火花社长直到深夜刷微博时才发现真相，立刻发布安慰浩明，表示自己当时贼不好意思，推开闷头就跑了。到家才发现机场哥们儿是平时一起喝酒的好兄弟浩明。事后于浩明也在接受采访时澄清原委，化解尴尬。因为我跟叶哥是一个公司的啊，以前然后我们就之前也经常啊吃饭啊，这个聊天啊什么的。因为看他的那个反应，好像是真的受到了惊吓。他真的受到了惊吓，对，我觉得这个真的太搞笑了。要姐说这事儿就不能怪社长，毕竟人家早就是脸盲症重度患者了，连合作了多部电影的舒淇都认不出。刘烨遇到于浩明惊恐逃走，也就太正常了。我们也只能对演技人士多点关爱了。
千呼万唤始出来，期待已久的红星美凯龙鲁班设计尖货节终于在我大优酷上线了。没来得及看的瓜友们也没关系，小优现在就给你们划重点。此次晚会上，蔡依林、昆凌、周杰伦果然齐齐亮相，但蔡依林并没有因为遇到前任尴尬，反而心情大好，连唱三首。周杰伦虽说跟昆凌在同一场演出，但是并没有同台，跟昆凌同台的却是奥兰多。可怜的周董看到媳妇儿跟别人同台也就算了，还要听昆凌表白奥兰多。我的感受其实一开始我接到这个工作的时候是很紧张，但其实他本人非常绅士，而且非常有爱心。像我们在拍戏的时候，有一只野狗身上有皮肤病，他就把它捡回去了。周董挺住，这一定是假的昆凌。论心酸的不只有周董，还有赵又廷。高圆圆在晚会上透露男神标准，除了赵又廷，高圆圆还有其他男神。他也是，但是我今天想说的是，我觉得具有我心目当中男生特质的，应该是具有匠心和创新精神的男人。小优真是不知道安慰你俩谁好。华晨与邓紫棋曾经的绯闻情侣，如今前后脚上台表演，感情想必只能通过歌词隔空来表达了。哦，对了，没穿皮裤的邓紫棋，你们看得习惯不？这有娃的就不一样了。表演完的梁静茹一心想着家里的宝宝呢。像我宝宝用的那些床垫啊，那些都是比如说防尘螨啊，这些很重要，就是要特别加强。跟梁静茹比起来，昆凌就心大多了，怀孕初期都不知道自己怀孕。我在里面我很谢谢华哥，因为有一场戏是导演说要把护子护好，然后有一场戏是要踢肚子的，然后华哥跳起来说不可以，不可以踢他的肚子，然后那时候还不知道自己怀孕，之后知道了，觉得好险那场戏华哥救了我。小优想说，有了即兴的精彩表演，加上来自全球的40余件设计尖货的加持，真是一场吸睛直说，堪比维密大秀的世界家居史上首次设计尖货大秀式震撼大秀。台上看晚会，台下听爆料。聊到家居方面，略好友家无数的张大大可是有聊不完的话。这不就曝光起黄晓明 baby 的家装，什么都好，就是床太大。小明哥和 baby 家里面的次数也比较多，因为经常会去蹭饭。他们家里的家具就是混搭，混搭的风格。然后希望他们家的床可以不用那么的大。作为一个单身的人，那么大的床，我要来干嘛呢？这可就是你们单身汪的不懂之处了。下次去沈梦辰、杜海涛家中看看床是不是同样大。能走多远就走多远，因为很开心，就是我觉得所有的感情都应该被好好的祝福，而且他们已经蛮久了。极限挑战呢已经播出了第三季了，那在这三季极限挑战当中呢，男人帮们是经常男扮女装，比如说比较著名的这个黄渤的青岛贵妇，还有这个小猪的朱碧石。那我们今天的哇哇 Oh my god 就一起来看一下极限挑战当中还有多少嘉宾男扮女装。我本男二郎，爱扮美娇娘。优姐连追极限挑战快三季，发现极限挑战中六位真男人在节目里是一言不合就扮女装。你们确定不是极限女人吗？不过有人女装辣眼睛，有人秒杀一票女明星，姐就纳闷了，同为男人帮，这差距怎么这么大呢？今天优姐就给极限美娇娘按美艳程度排排座，各位看准再翻牌子，准没错。Part One， 半夜下行找妈妈，经验指数半颗星。老话常说，人靠衣装，美靠化妆。可优姐说，美还是得七分颜值，三分妆。不信，你看王迅大松鼠。看看这大红长裙，美发簪，烈焰红唇 S 型，哎呦呦，简直具备一切美娇娘的元素。只可惜，还真考验普通人的忍耐力。吃瓜群众忍不了，瞎说什么大实话。看把大松鼠逼成啥样了，我是女的，我是女的。而阎王孙红雷扮起女人来也是让人呛到眼泪流，一般人真是不敢直视阎王那爆表的颜值。我肚子走下还叫浪里个浪里个浪。不不不，阎王你撩到大腿，优姐也不约。这也太性感了。妆够，服装够，只是还觉得哪儿不够，要优姐说王迅和阎王离美娇
娇娘之间还差十个青岛贵妇黄渤哥。他的错，娇艳不够，演技糙，经验之数两颗星。乌力伯哥不甘人后，也加入极限女人帮的豪华套餐。金棍伯哥不止一次扮女装，可是酸菜身边那个他留在优姐深深的脑海里。出来了，把单问谁呢？别看黄渤这身乡土学生造型让人鸡皮疙瘩掉三两，可是服装还是很到位的，比如这小发卡小短裙，还有蕾丝小短袜。渤哥像不像你家隔壁的学生妹？除了装扮，黄渤还给自己设计了小细节。如果我心情好的话，我可以多给你介绍几个。是不是又向美娇娘迈进一大步？她的岁，我有颜值胜一切，经验指数四颗星。作为极限三美二把手的张艺兴，扮起女装来可谓是清新脱俗，更有女生的娇羞萌萌的。你必须得感谢个群了。有哎。可是物理艺兴害羞不过三秒钟，换上女装后能比女生还女生。说世上竟有如此美丽的女子，身为一个女人，我貌似受到了成吨的伤害。而本来就眉清目秀的神算子换上女装也是须眉不让巾帼呢。哎，你的花纹是那样的，我的花纹是这样的。跟老婆的合照更是妩媚妖艳，忽闪忽闪的卡姿兰大眼睛两瞎你，而蛇蝎美女朱碧石力压群雄，成为极限美娇 queen。 你要问优姐诀窍是虾米，来来来，你们先感受一下下。看看看看，啥叫真美值，动作神情一个都不少。最后优姐只想说，你的美由内而外，活性养颜，冰清玉洁，惹人没事别刷屏，有话好好说。那我们的七夕送福利活动呢已经是圆满结束了，不知道各位有没有抽中你们自己喜欢的礼品呢？那我们的获奖名单呢会在全娱乐早八点的微博和优酷土豆娱乐的公众号上为大家公布，那各位看我们的节目呢就可以去微博和微信上面查看获奖情况啦。好啦，今天的节目就是这样，每周一到周五早晨八点钟，全娱乐早八点给你一整天的活力。我是今天的代班主持人西西，明天早晨八点钟我们不见不散，拜拜。这世界很酷。